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关于我本身所经历的一些事情，是关那时候我在那时候我在一间公司工作，那么我们有去了那个槟城，在槟城那里，因为有一个公司的晚宴。那么我们就去那里，那位罗里同事呢？他就载了我和我的同事，从巴生去到那个槟城，大概我们的路程呢，大概是，在这旅途当中呢，我们只是逗留了一天，怎么说？就是说，他从早上凌晨开车到达槟城，大概是一天的行程，然后休息了一晚。晚宴完毕了之后呢，就吃了一些宵夜，然后就直接又载我们回来。其实那位罗里司机呢，我也是很觉得，哇，他怎么可以不用休息？但是他说他在驾罗里的时候已经是习惯了。但是我是觉得说，公司也那是没有那么不近人情了哦，特地就是这样子来回，其实是很赶的。那么我在当中呢，我就遇见了一件事情，我的同事也遇到一些事情，就是那位罗里司机，我先说我的哦，我在当中就是当中呢，当我们到达了那个槟城的那个酒店，就是那个。我称它为 B Hotel 啦，然后在 B Hotel 呢，我就遇到一件事情，就是当我要睡觉的时候，我就梦见有人在压着我，压着我的身体，不让我起身。然后，但是那时候我是在做梦，在发梦啊，在做梦，睡梦中被惊醒。然后呢，我的那个多利同事呢，他的同事。就听到，在他的门外差不多12点钟左右，晚上12点钟左右，他就有人敲门，而且他只是敲两下，敲两下，call call，那么通常我是觉得很奇怪为什么他们只是敲一两下但是我没有问他了然后我没有问那位罗里司机，然后那位罗里司机呢，他昨过后呢，早上呢，他就问我，就是当晚宴，那个公司的晚宴完毕之后呢，我们去吃宵夜嘛，吃宵夜之后呢，就是当他在驾车回巴生，我们从槟城回到巴生的时候，在当中旅途当中呢，他就有问我们。其实你们晚上有听那时候那天的晚上，你们有听到什么是有什么声音吗？然后就说没有啊，但是我有跟他说，我有梦见一个人，我模糊可能是一个是男性，他就在发梦当在做梦当中呢，他就压着我不让我起身，就好像说要控制我的身体，我的举动。然后我就说，可能是发梦嘛，那么应该是没有什么事情。然后他就跟我说，他跟他同事住在一起呢，住在另外一间呢，他们就有听到有人在敲他们的门。然后过后呢，然后他就也有说，其实你知道，因为他本身呢，嫁罗里已经嫁了很多年，那么而且他又遇到一些。跟华人在一起做就是运输一些东西吧，container 来的，是那个大货仓。那么他就说在他们家罗里的这个旅途当中呢，其实很常会遇到一些事情包括。然后我就问他，其实你们会遇过什么事情呢？他就说
你知道刚才你们在吃东西的时候呢，有东西在你们身边吗？因为它本身有，它虽然没有阴阳眼，但是这是它是一位马来人来的，他跟我说，跟我们说了哦，我们这班同事他就说，其实当在那个时候呢，你们在吃宵夜吃沙爹的时候呢，其实有东西在你们身边了，然后我就其实我也觉得没有什么事情啊，因为我们在我们的周围环境也不一定只有我们，只有人类在这个环境里面嘛，一定会有其他的物体，哦，或者灵体。那么他说哦，OK，那么我就问他，那么你怎么知道呢？他说，因为我的在如果当我感觉到的时候呢，我的皮肤呢会鸡皮疙瘩。会起毛哦，那么他就知道有东西在你们身边了，啊，你们的周围，然后我就问他们，如果这样的事情的话，我们要怎么做呢？因为刚好我们是那时候是在吃宵夜嘛，在那个妈妈档，我们又在吃沙爹，吃一些食物嘛，可能刚好遇到一些饥饿的幽灵。他们也是需要去吃一些东西的吧？但是他们不是用吃的，他们是用嗅的吧？我大概猜测了，然后他就说，可能是因为我们的食物吸引到他，那么他就跟着我们，在那个妈妈档那边，然后我就问他。那么我们要怎么做呢？他说其实很简单，第一个就是，你们所吃的东西呢，就是说如果你们买的食物呢，你们一定要吃完，哦，东西一定要吃完，为什么呢？因为你吃不完呢，你们遗留下来的东西呢，如果说他们嗅到的那个味道呢，他们会跟你回家。啊，这个世界真的，这个是真的有事情这样的事情发生的。那么，就是因为你们交的东西越太多，然后又吃不完，然后最好呢就是，所以他们才会嗅到你们那的味道，然后才有可能跟你们回家，啊，然后还有他跟我说，第一个就是你们所叫的食物呢，或者喝的饮料呢，一定要喝完，哦。第二个呢，就是不要，如果在晚上的话呢，最好不要把你们吃剩的东西呢打包回家，尤其是说或者是你可以打包一些，哦，然后在你们的旅途当中呢，你们就拿，比如说有沙爹的话。沙爹，一些肉的沙爹啊，或者是一些鸡肉的沙爹啊，或者一些东西啊，或者是一些银角啊，一些 coin 啊，你们就准备着哦，在旅途当中呢，你们就把沙爹整只沙爹啊，就是几只拿去丢在路边啊，丢在路旁哦。就是你丢了之后呢，他们就会跟随的那个味道呢，在那边，因为他们也是要吃东西嘛，或者是说你丢一些银角就是让他们不要来骚扰你。那么，然后所以他就说，很多时候有时候你们所在路边拿到的一些 coin 你们就尽量不要拿。但是我觉得，可能如果不是太偏僻的地方，有那个音节的话，就可能我看到的话，我还是会拿起来哦，然后清理一下。但是如果是说在森林里面呢，可能我就不大会了因为听了朋友这样说嘛。然后第三就是说尽量不要
一样咯，就是不要不要随便骂骂一些粗话啊，然后啊、讲一些不好的东西啊，啊不吉利的东西啊，然后会就是说你的口气会惹怒那些东西来骚扰你，那么啊、这样的话呢，你就会避免一些不必要的事情发生，或者是说可能就是因为你的嘴啊、你们的品德，你们的太爱乱讲，太爱乱说一些不应该说的话，而导致啊、意外的发生。好，为什么会有些人那么容易意外呢？就是因为他的嘴巴不好，好、啊，他随便他都乱讲东西。啊、我在朗高，在邦国。啊，第二个呢，就是我在朗高威，哦。第二件事呢，就是我在朗高威真的是遇到有幽灵了啊、哦！就是当我在睡觉的时候呢，我跟一位朋友在睡觉的时候呢，我就突然间就感觉到我的裤底啊，哦，我的三角就是靠着我的那个脚下呢，有一个人头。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关于我本身所经历的一些事情啊，是关于那时候我啊在那时候我在一间公司工作，那么啊我们有去了那个槟城啊，在槟城那里因为有一个公司的晚宴。那么我们就去那里，那位萝莉同事呢啊，他就载了我和我的同事啊，从巴生去到那个槟城啊，大概我们的路程呢大概是啊，在旅途当中呢，我们只是逗留了一天，怎么说，就是说他从早上凌晨开车到达槟城，大概是一天的行程，好，然后休息了一晚。晚宴完毕了之后呢，就吃了一宿宵夜，然后就直接载我们回来。其实那位罗里司机呢，我也是很觉得，哇，他怎么可以不用休息？但是他说他在驾罗里的时候已经是习惯了，但是我是觉得说。啊，公司也那没有那么人啊，不近人情了、啊、哦，特地就是啊，就是这样子来回，其实是很赶的。那么我在当中呢，我就遇见了一件事情，我的同事也遇到一些事情，就是那位罗里司机，我先说我的啊、哦，我在当中呢，当我们到达了那个槟城的那个酒店，就是那个。我称它为 B Hotel 啦，然后在 B Hotel 呢，我就遇到一件事情，就是当我要睡觉的时候，我就梦见有人在压着我，压着我的身体，不让我起身。然后但是那时候我是在做梦，睡梦中被惊醒。然后呢，我的那个多语同事呢，他的同事。就听到在他的门外差不多是晚上12点钟左右，他就有人敲门，而且他是敲两下，敲，那么通常我就觉得很奇怪啊，为什么他们只是敲一两下啊，但是我没有问他了啊，然后我就我没有问那位罗里司机，然后那位罗里司机呢，他走过后呢，早上呢，他就问我，啊，就是当晚宴，当那个公司的晚宴啊完毕之后呢，我们去吃宵夜嘛，吃宵夜之后呢，当他在驾车回巴生，我们从槟城回到巴生的时候，在当中旅途当中呢，他就有问我们。其实你们晚上有听那时候那天的晚上你们有听到什么声音吗？然后就说没有啊，但是
我跟他说，我有梦见一个人啊，我模糊，可能是一个男性，他就啊在发梦当在做梦当中呢，他就压着我不让我起身，就好像说啊要控制我的身体啊我的举动，然后我就说可能是发梦嘛，那么应该是没什么事情。然后他就说，他就跟我说，他跟他同事住在一起呢，住在另外一间呢，他们就听到有人在敲他们的门。然后啊、过后呢，他就也有说，其实你知道，因为他本身呢，嫁罗里已经嫁了很多年，那么他对，而且他又遇到一些跟华人啊、在一起做啊。就是运输一些东西吧，啊、，container 来的，是那个大货仓。那么他就说啊、在他们家罗里的这个旅途当中呢，其实很常会遇到一些事情啊、包括他后我就问他，其实你们会有遇过什么事情呢？他就说啊、你知道刚才你们在吃东西的时候呢，有东西在你们身边吗？因为他本身有，他虽然没有阴阳眼，但是这是他是因为马来人来的，他跟我说，跟我们说啦，啊、我们这班同事，他就说，其实当在那个时候呢，你们在吃宵夜吃沙爹的时候呢，其实有东西在你们身边呢。然后我就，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事情啊，因为我们在我们的周围环境也不一定只有人类在这个环境里面嘛，一定会有其他的物体啊或者灵体。那么他说哦 ，OK， 那么我就问他，那么你怎么知道的？他说因为当我感觉到的时候呢，我的皮肤呢会鸡皮疙瘩，会起毛啊、哦。那么他就知道有东西在你们身边了啊，你们的周围啊。然后我就说，我就问他们，如果这样的事情的话，我们要怎么做呢？因为刚好我们是那时候是在吃宵夜嘛，在那个妈妈档，我们又在吃沙爹，吃一些啊。一些食物吧，可能刚好遇到一些饥饿的幽灵，他们也是需要去吃一些东西的吧，但是他们不是用吃的，他们是用吸的吧，我大概猜测了，然后他就说，可能是因为我们的食物吸引到他，那么他就跟着我们。在那个妈妈档那边，然后我就问他，那么我们要怎么做呢？他说其实很简单，第一个就是你们所吃的东西呢，就是如果你们买的食物呢，你们一定要吃完，好，东西一定要吃完，因为什么呢？因为吃不完呢，你们遗留下来的东西呢，如果说他们嗅到的那个味道呢，他们会跟你回家。啊，这个世界真的，这个是真的有事情发，这样的事情发生的。那么，就是因为你们吃东加的东西越太多，然后又吃不完，然后最好呢就是，所以他们才会嗅到你们那个味道，然后。才有可能跟你们回家，啊，然后，他跟我说，第一个就是你们所叫的食物呢，或者喝的饮料呢，一定要喝完，啊，第二个呢就是不要，如果在晚上的话呢，最好不要把你们吃剩的东西呢打包回家，也就是说，啊，或者是你可以打包一些，啊。然后在你们的旅途当中呢，你们就拿
比如说有沙爹的话，沙爹一些肉的沙爹啊，或者是一些鸡肉的沙爹啊，或者一些东西啊，或者是一些银角啊，一些 coin 啊，你们就准备着啊，在礼制当中呢，你们就把沙爹整只啊，整只沙爹啊，就是几只拿去丢在路边，丢在路旁，就是你丢了之后呢，他们就会跟随着那个味道呢，在那边，因为他们也是要吃东西嘛，或者是说你丢一些银角啊，就是让他们不要来骚扰你。那么，然后所以他就说，很多时候有时候你们所在路边拿到的一些 coin 啊，你们就尽量不要拿。但是我觉得，可能如果不是太偏僻的地方，他有那个银角的话，就可能我看到的话，我还是会拿起来然后清理一下。但是如果是说在森林里面呢，可能我就不大会了因为听了朋友这样说嘛。然后第三就是说尽量不要样咯，就是不要随便骂一些粗话然后讲一些不好的东西不吉利的东西然后会就是说你的口气会惹怒那些东西来骚扰你。那么这样的话呢，你就会避免一些不必要的事情发生，或者是说可能就是因为你的嘴你们的品德，你们的太爱乱说一些不应该说的话而导致意外的发生。为什么会有些人那么容易意外呢？就是因为他的嘴巴不好，他随便他乱讲东西。我在朗卡，在邦国第二个呢，就是我在朗卡威。第二件事呢，就是我在朗卡威真的是遇到有幽灵了就是当我在睡觉的时候呢，我跟一位朋友在睡觉的时候呢，我就突然间就感觉到我的裤底我的三角就是靠在我的那个脚下呢，有一个人头。Come on, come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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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on